假如每个月你都会收到一笔钱和一些玩具，你肯定会很开心。但如果这些玩具是坏的，寄来钱和玩具的地址、电话和姓名全都是假的，你还高兴得起来吗？这个男人就遇到了这种事情。毛利想当然的以为肯定是恶作剧，但如果这个恶作剧持续了两年呢？从两年前开始，他每个月都会收到100万的汇款和各种玩具，但寄件人的信息却是假的。男人感觉很害怕，也从来没有动用过那笔意外之财。更让他感到不安的是，这次的汇款金额高达2500万元，并且里面有一封奇怪的信，上面写着钱已经付清，我要去取等价的东西作为交换。可男人是个医生，并没有出售什么商品，唯一值钱的东西只有一幅祖父流传下来的画。但如果真的是为了买画，为什么要寄来玩具呢？难道是他的病人送来的谢礼吗？这时柯南惊恐地发现，这些玩具都没有条码，有的还坏掉了，甚至有的已经停产，一种不祥的预感浮上心头。于是在柯南明示暗示的提醒下，毛利决定先去医院看看那幅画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小兰正在偷偷地观察他。新一的影子似乎和柯南逐渐重合了。一直以来，很多人都认为小兰是个花瓶，智力跟不上武力，还经常需要柯南去救。也不想想他继承的是谁的基因？列政女王和警校第一的女儿，智商必须在线。第七集的时候，小兰就怀疑起了柯南。柯南看到男人食指上两道斜着的勒痕，就判断出他是一名外科医生。这熟悉的一幕让小兰想起了新一，并且很快他就发现自家老爹的推理完全是柯南的诱导。一行人刚到男人工作的医院，就收到了神秘人寄来的牵牛花。除了每个月的汇款和玩具，每年的2月19日他就会收到一盆牵牛花。可二月份天气寒冷，并不是牵牛花的季节，这个神秘人究竟为什么费尽心思培育反季节的花呢？柯南想到或许和这个特定的日子有关，提出可以查看病历。不出所料，毛利翻阅后没有找到有用的线索，于是把目光转移到了那幅画上。而柯南则留在档案室，以快到出残影的手速翻看病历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小兰正在门外注视着他。带着怀疑，小兰开始试探柯南，柯南却毫无察觉，说出了自己的分析。医生是3年前来到这所医院，从2年前开始收到礼物，那范围就是第一年里收过的病人。这其中和2月19号有关系的有8人。如果神秘人是表示感谢，应该不会特地培育反季节的花，也不会寄出诡异的信，所以要排除已经治愈出院的人。看着逐渐膨胀的柯南，小兰缓缓开口：“すごいよ。”さすが、さすが新一ね。まあね。都说25年过去了，全世界都知道柯南就是新一，除了小兰。但其实小兰早在第7集就拆穿了柯南的身份。やっぱり、やっぱりあなた新一。把自己撩爆的柯南立马撞成小孩子，拿起游戏机玩了起来，却突然在游戏机里看到了一个叫小智的名字。可医生的儿子明明叫永泰。等等，这个名字在病历里出现过。3年前的2月19号，年仅5岁的小智接受手术后就去世了。想到那封信的内容，柯南明白了一切，立马让小兰把医生叫来，甚至忘了隐藏自己的语气。神秘人的真实身份就是小智的亲人。3年前，小智因为盲肠炎进了医院，但由于送医时间太晚，不幸去世了。小智的父亲一直无法接受现实，认为是医生害死了自己的儿子。他送来的那些玩具并不是礼物，而是小智的遗物。牵牛花是儿子忌日时供奉用的花，那封信的意思是他要带走永泰的命。医生立马联系了去接永泰放学的妻子，但他却晚了一步。学校说孩子的父亲已经把人接走了，一行人赶紧去找永泰。路过附近的公园时，却看到了心惊胆颤的一幕，小智的父亲举起刀对着永泰刺了下去。危机关头，柯南的足球核弹踢飞了刀，可还不等他们靠近，犯人再次抓住了永泰。女友的永泰虽然不理解父亲为何下跪，也不明白身后的叔叔在说些什么，但他却听懂了，那些玩具就是这个叔叔送的，真诚地向他说了声谢谢。或许孩子都是一样的纯粹。在5岁的永泰身上，男人看到了自己儿子的身影，他主动放弃了愚蠢的行动，而医生也没有选择报警，案件完美结束。然而柯南的危机却悄然降临。小兰假装无意中说起体育老师要结婚了，柯南下意识的一句回答把自己彻底暴露。小兰步步紧逼，想让柯南承认自己就是新一。就在这时，一通电话打了进来。はい、こちら毛利探偵事務所。そうだ。久しぶり。新一。